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是想把我们后院的这个灌溉系统把它展示一下。Turn on， 我们的灌溉系统，多人的后院里边都有这个灌溉系统。这个灌溉系统呢，我觉着呢，就是说用起来非常方便。我们家的这个灌溉系统呢，是我们家的 handyman 在3年之前安装的，我觉得用起来特别的好用。因为当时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到欧洲旅游，然后呢，这个我们想怎么办？没有人去管这些后院，那回来以后就会都干死了。所以说，我们就安装了一套遥控的灌溉系统。对，就是说外出2个礼拜回来以后，后院不仅菜没干死，而且都回来一看，长得都旺旺的。那就是说平时呢，就是说你有时候也特别的忙，有时候可能好几天顾不得到后院去照顾你的菜，特别是外出的时候，你要是外出1个礼拜2个礼拜，你要有了这个灌溉系统的话，你就不用发愁，不用担心你的这个后院会蔬菜会被干死。就是说很方便很好用。今天呢，就是我们把我们的这个灌溉系统把它 turn on。其实我还不会用咱们家里的这个灌溉系统，下面看看我们的 handyman 怎么样把它 turn on。那么，这个控制器呢，它就是一个遥控的一个控制器。那么在这个控制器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些 menu， 这样根据你时间不同的结构。不同的时间不同的重来进行分配，然后浇水不同的时间浇多少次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东西呢，就是它是物联网的，然后它可以连在我们的手机上，我们手机呢可以随时进行控制，然后呢还可以根据这个天气预报的情况，比如说有下雨啊，或者是阴天的情况，我们就可以不需要多浇很多的水，这样的话这还可以连接那个数据来，就是 weather.com 那个数据呢来进行这个有效的控制这个浇水量。所以说这个系统呢非常的 smart， 非常的好。所以说呢，那么我们一般来说呢，我们平时的时候就按 auto， 就是 auto 就是直接按照你设定路线以后，然后他就按照那个路线去走，就按照那个时间去走就 OK 了。那么也可以呢，比如说 menu 呢，就是说根据今天我们要怎么，我们想浇怎么样浇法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浇，那么我们就可以，这个用处不太大吧，应该都是 auto。 一般的来说呢，比如说我们在试验操作这个试验的时候，调试的时候，我们会用 manual 的这样一个过程。那么还可以用手机，那么这上面全都可以在手机上显示。那么现在我的手机，那么 remote 的 connect 就是连在这个浇水器上了。你可以看到我们这有种 one 种 two 种 three， 那么种 one 呢，我们就可以这个种 one 呢，种 one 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种 one 呢，它可以，我们可以设置浇15分钟，然后什么时候开始，比如说6点开始，然后浇多少天，然后你们看呢，每天都浇，你看就可以 set 成每天，还有可以浇隔一天浇一次。15分钟时间太长了吧？15分钟就可以。那么我们现在先 set 成15分钟，那么这是中万，中万的情况呢，那么我们中兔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中兔，我们可以是这样的，就是说中兔呢，然后呢我们可以每隔一天浇一次，知道吧，也是7点钟，这是7点钟开始，那么你就这样。那么中 three 呢，那么你也可以这样，让中 three 呢，我们可以说呢 every 2 days。 那么这是我的手机，我的手机可以在任何时间任何地方来 control 这个地方，然后浇的时间浇的什么都可以 control， 它有个 menu， 然后这 menu 也可以看着看着 calendar 都出来了，就是什么时候浇，然后告诉你浇的情况，然后每一个种的安排的情况都可以。所以说这个 system 都在这个 remote control 里边。OK， 那么我们开始，为了 demo 期间，我今天呢，我因为不能按，我今天呢就按这个全部的手动的 manual 里，我让这每一个都 start， 我们可以看一下浇水的情况。
我每个现在我都浇成三分钟。可以了，我们现在开始了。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水看到了吗？这是中万的水，你看它这个喷这一圈，然后这一个喷那一圈，那个喷那一圈，那个喷那一圈。这个量和方向你都是可以控制的。可以控制，你可以看到了吗？看到这个我棍指的这地方开始喷水，它是负责这个角度。看什么？这个地方，看过来看，看这个地方，也是，它是这样喷水，因为这个就是全都需要喷水的。对，这个这一部分是喷的，因为这一部分呢、不能用点滴，就是说密集种植，所以说只能是喷。这边呢，就是说用一个小的喷头喷这一溜，在每个的那个，然后滑，对。这边的黄瓜呢，就是都是点滴的，就是说每一颗黄瓜底下只浇这一颗黄瓜，别的地方呢就不浇了，就每一个黄瓜底下都有一个，对，都有一个那个东西，都有一个喷头，对，都有一个喷头，根据你的那个种的东西的密度，然后呢去确定你是点滴还是喷，对，什么样的类型。像中间的豆角也是，所以说这个管道呢，就是对这个豆角也是点滴的，也是点滴的。然后到这边，你们看西红柿这边，这边也开始浇了吗？这边是种吐了吧？开始，你看这豆角的地方，这都开始浇。哦，对，这边也是那个东西，也是点滴的。你看豆角，你看也是点滴这样。也算这个豆角也在点滴，也在从这个地方滴水，所以这样的话就滴得比较慢，然后它就深度就比较深，所以这豆角都需要这样的情况。像这个豆角也是看到水溜了吗？也在流，这样的话就每一颗都有，这样就比较节约用水，然后呢还给他们浇的就特别好。所以说这样的一个就是点滴地方呢，因为它这个水有的时候喷到外边来了，你看，所以呢我们家的 handyman 呢弄了一个铁儿把它都挡在这个菜地里边，不让它往外边去喷，这个好像还挺好， good idea。看他又做了一个，然后把那个底下的铁片剪一剪，然后把剪下来的那个根据你那个喷头那个地方大小，然后把它弯成一个弯，然后套上去，然后我们再把它这样套上去，这样的话保证上面的去拦水，这个水停了。然后呢受一下这个具体的做法，就是说然后把它套到这个喷水的头上，这个头上，这个地方去调节这个角度，对，这个角度让这个水呢，你角度小的话，你就把它稍微的摁一下就 OK 了。这就说目的就是防止把那个水喷到外边来，对，让水都喷到这个，对，按照你的方向喷到你的这个地里边去。我们这一次呢，在原有的灌溉系统上增加了第三区域的灌溉系统中 3， 如果你感兴趣，可以留言，想观看制作过程，不过技术性可能含量比较高一点，可能有人不感兴趣，如有要求呢，我可以发新的一个视频，满足大家的要求，欢迎大家提出要求，观看这个具体的制作过程，我也可以帮助大家，回答一些制作过程的问题。如果你喜欢我们节目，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免费频道，请帮忙点赞和转发。